做甜蜜金，看戏更精彩。大家好，我是甜蜜金。今天分析偷偷藏不住，段嘉许为什么会喜欢上智。首先说明一点，段嘉许喜欢上智是在他大学后，电视剧制作团队和原著作者有说过。先来看看他对上智的感情因何而起。一开始是因为上言是他的兄弟，从他向同学家借钱就已经看出他已经没有亲人帮他了，所以他对上智的父母很感恩，知恩图报是他的修养。他把上智当成自己的妹妹，宠着护着，关心他，教导他要好好学习，怕他被人欺负，让他不要早恋，经常是一口一个小朋友小孩的叫。他并没有把他当成真正的女人看待。段嘉许其实非常渴望家庭温暖，上智的家庭氛围让他羡慕。商母三次留他吃饭都被他拒绝，因为他的自卑，觉得那对他来说是一种奢望。第一次他刚失去母亲，把剩余的钱还给他们，商母留他吃饭，他深深地看了一眼饭桌，感动溢满心间，随即弯腰给他们鞠了个躬，还是离开了。他们能给他帮助已经很感激，不想再麻烦他们。第二次就是上次出现他的那次，商母留他吃饭，他看了厨房一眼，说要做兼职就不吃了，但是小跑过去拿了垃圾，记下了要换的灯泡。第三次他帮上次补课结束，他们让他除夕一起过，他说学校有人组织年夜饭，还会发红包，再次拒绝。其实在学校只有他一个人，自己用手机看着春晚和快瘦了的饭菜。他曾经也有过幸福的家庭，他的名字就是父亲与母亲名字的组合，有着父亲对母亲的爱，儿子也是在爱的滋养下长大，所以才没有在后来的日子里变成偏执和扭曲的人格。他懂得爱人，懂得感恩，一直努力赚钱给他妈妈治病，不放弃他父亲的生命，因为他对曾经的幸福眷恋不舍。他的自卑来自身边的人的道德审判，江颖在学校的霸凌与言语攻击，把所有的痛苦冲着他发泄，让他觉得自己不配太幸福，不配拥有情绪，应该对所有人温和，看起来没有攻击性，这也就造就了他中央空调的性格。他一方面努力自救，不让自己成为他父亲那样不负责任的人，一方面又独自承担，内心的善良认为他应该负债子偿，也是因为他母亲的那句话，要对江颖母女负责。多年来江颖对他的欺辱打骂一直都是默默承受，客厅的三张相片都是给他带来温暖的人，一张是和他母亲的合影，一张是大学的毕业照，还有一张是和上智的合影，床头放着上智给的玩偶。是不是他喜欢上智才放着和他的合影？其实不是的，那只是他在支离破碎的生活里象征着一种温暖，似乎看到了这些人，感觉自己也被温暖过。上次考入大学后，他们再次相遇，看到他的一瞬间，他眼里经过一抹错愕，眼前的他不再是印象中稚气的孩子，而是一个漂亮的女人，口袋里掉出一盒烟，以及他会化妆，都在提醒他上次已经长大了。他浓浓的疏远和冷淡让他心一紧，明明他们之前那么的要好，他眼里带着不甘，夹着愠怒问他怎么不叫人啊。尽管如此，他也没有想过要和他疏远，去给他买蜂蜜，不知哪种好，挑的是最贵的，守在外面一直等着上次出来。在他生病的时候，又一次让他意识到上次已经长大能照顾他了，意外而来的额头吻，意识到上次不再是小孩子。他会偷偷看他吃饭，觉得他像小河豚一样可爱，若心里没有别的小心思，又何必偷偷看呢？以前都是上次偷看他，上次去买晚饭的时候，他一个人在病床上偷偷回味那个吻，心里有了异样的情愫在滋生。习惯了一个人，从来没想过有人会这么关心他，突然有些依恋这种温暖。老大爷的助攻引导他往爱情方面想，提醒了他们没有血缘关系是可以考虑结婚的。他特别害怕上智生气，也就是说他特别在乎他的感受，不小心亲到他
一直在想他会不会生气，担心老大爷说他们是一对，会让他不开心。吃饭那天，他还特意道歉，原本还在调侃上智，不多陪陪他这个孤家寡人。轻松的气氛被突然进来的江颖打破。见到江颖的那一刻，他内心是慌乱的，害怕自己最不堪的一面被上智看到。他心慌意乱地快速瞄了他一眼，随即低下了头，突然被泼了一脸水。他浑身的血液像是凝固了，原本会像以前那样默默忍受，不会反抗。他没想到上智会勇敢地站起来维护他。在上智说，我不管什么原因，你为什么泼他，他垂下了眼眸。上智不问缘由，坚定地护着他，颤抖的心忽然安定下来。紧接着听到他说，你刚才就算是动手，我也会还回来的。他抬起眼眸，心头受到震荡，一股暖流浸满了心间。江颖冲上去拿起桌上的盘子，所以他是想要打谁呢？是段嘉许还是上智？上智两手紧紧拉住他，是怕他伤害段嘉许。段嘉许起身，是怕他伤害上智。这是他这么多年来第一次反抗，他有他的妥协，也有他的底线，上智就是他的底线。其实江颖想打的人是段嘉许，他人虽然看起来很极端，但他平时都挺正常的，只针对段嘉许。他读书的时候就喜欢他，可又无法释怀心中的恨，心里的矛盾导致行为上的矛盾，一边伤害折磨他，一边又忍不住关心心疼他的辛苦，给他买保健品。他认为段嘉许应该照顾他一辈子，所以他单方面跟同学说他们快结婚了。但是对段嘉许而言，他就像他的噩梦，他只想快点还完钱，与他一刀两断，重新生活。每当别人给他介绍对象，江颖就会去捣乱，这也是他那么多年不谈恋爱的原因之一，不敢相亲结婚，怕给其他人带来伤害。上智义无反顾保护他，给了他敢对抗的勇气，这用力一甩盘子的动作也释放了一直以来的隐忍。接着又被江颖的一句话说他一辈子都欠他的，他想起了母亲的话，刚建立的勇气一下子被击得粉碎。上智将他拉出去时，他还处于半梦状态，心里跳动难安。见他仔细地给他擦脸上的水，这种被呵护的感觉让他有片刻的冷怔，任由他给他戴上围巾，顿时胸口翻出一股说不出的感动。他告诉他，他父亲的债与他没关系，不要被他欺负。这句话是救赎段嘉许的绳索，将他从深渊中拉出来。他说我都，这句话没有说完，其实完整的话应该是我都习惯了。可见到一脸担心的上智，还是于心不忍，接了句，怎么可能欺负我。他不想让上智看到自己的脆弱，也不想他难过。上智看到他脸上被杯子伤到的红痕，瞬间红了眼眶。他安慰道，没事，这不用抹眼。未尽的话语，再看到他心疼又专注的样子，该然止住了。他帮他擦药膏，就像在抚平他心中的伤口。这个世界上是有人在乎他的。忽然天空中纷纷扬扬地飘起了雪花，段嘉许说以后不经常下雪，上一次下雪还是在他高一的时候，那是他陷入黑暗生活的开始，而这次下雪是他奔向新生活的起点。这个城市曾经留给他的伤痛，被小太阳般温暖的上智治愈了。上智为他许的愿望都已经实现，希望嘉许哥远离所有不开心的事，希望有人可以陪他，希望那个人是我。是他告诉他，他值得被爱，值得拥有新的人生。借着夜色，他深深地看着他，心境也发生了转变，是他心动的开始。他发现自己对眼前这个小妹妹已经有了不一样的情感，这种十七八岁才有的怦然心动如今呈现了。上智是他的救赎，他总是在他经历黑暗生活时不经意间治愈了他。知道他需要钱，他会把自己所有的钱给他，这种纯粹的举动让他很感动。自己一个人孤零零的在宿舍吃着剩饭看春晚，收到了他祝福的短信，见他难过，很认真地告诉他，
等自己长大赚钱，帮他一起还债，一张祝他新年快乐的纸条，一包甜甜的糖果，让孤零零一个人的他觉得很温暖。他小心翼翼地爱着他，浑身散发着光亮，驱散了他身边刺骨的寒冷，温暖着他沉静了的心脏。我是甜蜜君，我们下期再见。